过年收到太多的乌鱼子吃不完吗？我来教你快速又简单的乌鱼子料理。过年呢，家家户户都有这个年糕，而且常常都吃不完，可以跟我们的乌鱼子结合成一道料理哦。确定能吃？很好吃它会膨胀，所以年糕不要贪心，不要切得太大块，大概是1公分左右的厚度，就用平底锅稍微把它煎一下。刚好有客人来家里的时候，你如果给他吃年糕，他就知道你在清冰箱啊，加了乌鱼子，让它变成一道宴客菜。所以它好像慢慢在膨胀。对，它开始长大了。要粘在一起了，我会昏倒。这道菜好像没有很简单，我觉得它用气炸锅会比较简单呢。这时候我们就拿一片海苔、蔬菜、生菜都可以，然后1块年糕、1块乌鱼子。有年糕那种软糯，乌鱼子点缀，轻年糕料理也可以变得很高级，推荐大家。